冬季的北京，一场重污染天气不期而至。家里面的空气净化器又需要被打开。那现在国内的空气污染真的是在不断的减轻。如果要问世界上空气污染最严重的地区是哪里呢？是不是孟加拉、伊拉克、南非、尼泊尔、伊朗、乌干达，还是？致电实验室呢？嗨，大家好，我是致电实验室的小陈哥。那空气净化器这个品类啊，大家都挺熟悉的。随着这两年啊，环境空气越来越好，也只有在新家需要除甲醛的时候，才会想起来我们是不是要去买一台空气净化器。但是其实经过这么多年的迭代，空气净化器也像 RO 净水器只让水通过一样，只有干净的空气才可以通过。什么 PM2.5、 甲醛、异味、细菌、花粉、尘螨、猫狗的毛发等等的过敏源都别想去通过。我们的拍摄区啊，经常要做一些装修改造，比如说接一些管子，在墙上打个眼啊，弄块板啊。然后这边是昨天刚刚搭好的一个房子啊，这个其实是板材，然后这边呢是玻璃，打上了玻璃胶，所以呢我们也在里面放了一个甲醛的测试仪。哎呦，这味儿打开之后啊，可以看到就是因为刚刷了胶弄的板刚弄完，所以甲醛的含量还真是挺高的。不过毕竟是在致电办公区呢，大家是不太担心的，因为我们有新风系统，还会有各种空气净化器呢来去补足净化，甚至公司生病的同事啊都会比外面少一点。那在今年评测空气净化器的时候，这台舒乐氏的新款空气净化器 B01 给我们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小小的机身就可以爆发出1037立方米每小时的颗粒物的 CADR 值，外观设计上啊看上去也很秀丽。那评测空气净化器，我们最关心的其实早已经不是颗粒物的去除了，而是甲醛和其他的气态污染物。那就让我们来仔细的看一看这台舒乐氏的新品 B01 空气净化器的本领吧。外观上 B01 依然延续了舒乐氏一贯的简约风格，相对于1000立方米每小时以上的 CADR 值来说，它的体积啊比其他品牌的产品要更小巧。整个机身呢方方正正，边角做了磨圆的处理，摸上去呢带一点磨砂的质感，做工还是比较考究的。正面的顶端配了一大一小两块液晶显示屏，支持显示常见的污染物的状况，还配置了滤网的寿命提醒、家里的温湿度的状态等等。那除了基础的功能按键之外，这个无极风速的旋钮啊，既好看，旋转起来啊手感也不错，很简单就能实现所有的调节。那这个风速旋钮呢，还可以根据家里的 PM2.5 的数值来自动的去变色，很直观的就能看到目前的空气状态。底部呢有四个慢向轮，方便在不同的空间进行移动。不过呢我们拆开之后啊，发现它和其他的一些空净产品不一样的地方还是不少的。普通的空净呢，从滤网一面进风一面出风，然后净化了一波。塔式的空净呢，是把多块滤网叠在一起，从下面往上面吹风。而舒乐氏 B01 则是双侧进风往里吹，中间呢配备了两台 BLDC 直流无刷电机往外排，打造了一个四进四出的矩阵式的风道，所以呢循环风量更大，但是呢体积可以保持不笨重，而且呢设计上还能保护风机不被污染，净化效率也比较高，尤其是甲醛净化效率。刚才我们说过啊，官方宣称的颗粒物的 CADR 值是1037立方米每小时，而甲醛 CADR 值也有761立方米每小时。参数上可以说啊，一分钟就可以完成一间卧室的空气净化，那面对100多平的大空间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实际的净化效率是如何呢？我们在一间15平米的居室内啊进行测试。测试的时候呢，正好是雾霾天气，开窗通风一段时间之后，室内的 PM2.5 的数值就达到了130以上，属于轻度污染的水平。那紧闭门窗之后，开启空净最大档位，可以看到舒乐氏 B01 只用了8分42秒就将 PM2.5 的数值降至于无限趋近于零。那此外呢，我们也测试了空净的睡眠档位，耗时17分钟就将空气当中的 PM2.5 数值从80多降到30以下，
39分钟将 PM2.5 的数值降至个位数，非常的给力。所以使用的时候用大档位先将屋内的空气净化到干净的程度，然后完全可以开启睡眠档来保持屋内洁净。为了测试它的极限，我们呢给它一个更加恶劣的环境。在10平米的玻璃房中，我们释放大量的浓烟，污染浓度瞬间提升100倍，初始浓度达到了999微克每立方米，那开启空净最大档位只用了3分半，玻璃房内的 PM2.5 浓度就下降到了0。同样的环境，如果只是单纯打开门进行换气，想要等到玻璃房内 PM2.5 降到50以内，就要花半个小时的时间。所以 B01 的净化效率真的是比较强。我们对空气净化器的各个档位的噪音进行了测试，各档位的结果呢不图所示。所以看来舒乐式 B01 进化之后的进风结构以及变频无刷的风机的确可以有效的进行降噪，尤其是低档位的噪音真的是控制的比较低，非常适合夜晚呢在卧室内使用，几乎是听不到什么声音的。除了 PM2.5 之外，我们的日常当中最常遇到的就是装修的甲醛。传统的空气净化器主要通过活性炭吸附的方式来处理甲醛，算是一种比较笨的办法。因为活性炭的吸附能力其实是有限的，一旦吸附饱和就没有办法继续吸附甲醛。更糟糕的是呢，随着时间的推移，吸附了大量甲醛的滤网还会发酸发臭，甚至会随着温度的升高而挥发，造成二次污染。那随着技术的进步，高端空气净化器对于甲醛的处理方式已经早就从简单的吸附转变为催化分解。那舒乐式 B01 也没有简单的去用碳吸附的方式，而是选择了更加安全的分解式的除醛。那它标称的甲醛 CADR 值非常高，达到了761立方米每小时，甲醛 CCM 更是号称约等于110桶油漆施工的量。那我们实际测试当中呢，用甲醛溶液在室内挥发，并且呢用风扇扩散均匀，数值升至0.08时，我们呢开启净化器的最大档位，可以看到舒乐式 B01 对于高浓度的甲醛的去除效果是比较轻松的，数值初始下降速度非常快，7分钟就降到了0.01，50分钟之后呢，数值就已经变成了0。那对比之前我们办公室采购的空气净化器来说实际的甲醛净化的效率差距还是比较明显的。当然家里的甲醛可不是放来就没了，有一些板材中的甲醛呢拥有最长15年的低浓度的缓慢释放的过程。那舒乐式呢这种分解式除醛技术对于持续的低浓度的甲醛效果怎么样呢？我们在一立方米的实验舱中进行了15天的长期的除醛测试，通过反复添加甲醛溶液进行空气的污染。开启空气净化器之后，可以看到舱内甲醛值一直保持在 0.03 以下的超低线。舒乐式 B01 除醛就是靠滤网上的裂醛因子加上新型的紫晶材料对于甲醛呢进行拦截和分解。甲醛被吸入空气净化器之后，裂醛因子呢会做第一道拦截，它快速的锁定并且捕捉甲醛的分子，将其分解为二氧化碳和水。而第二道拦截呢，则是滤网上的新型的紫晶材料，可以直接破坏甲醛的结构，将残留的甲醛呢分解为二氧化碳和水。那为了让大家更加直观的看到 B01 分解甲醛的效果，我们还专门做了一个对比实验，将喷满油漆的海绵放进去透明密闭的箱中，然后分别放入活性炭颗粒和舒乐式的紫晶颗粒。从空气质量检测仪的数据变化就可以看到，放入活性炭颗粒之后舱内甲醛虽然短期内有所下降，但是3天之后呢开始出现缓慢的回升。而紫晶颗粒则能让舱内的甲醛数值持续下降，3天之后下降到 0.083毫克每立方米。同时呢二氧化碳和湿度的数值有所上升，验证了新型紫晶材料对于甲醛的持续的分解效果。此外呢，舒乐式 B01 还在机器内部内置了一个第四代甲醛靶向铂金的传感器，能够根据催化反应及时侦测甲醛的浓度，数据精准度呢达到了 0.01毫克每立方米。同时根据电流的变化，它还可以快速侦测室内的 TVOC 的浓度，一旦查出甲醛立马开始净化。我们用实验室20000多的甲醛检测仪去对比了一下，这个传感器的准确度还是不错的。
马上就要冬天了，天一冷呢，大家就不爱开窗户，空气不流通，室内呢就容易滋生细菌和病毒。如果家里啊养了宠物，那像螨虫啊、毛屑呀、或者是家里面宠物主子的便便的异味啊，都是压死过敏人群的最后一根稻草。那在消毒杀菌的性能上，舒乐氏空气净化器 B01 采用了熔喷营 HEPA 滤网加上 UVC 紫外线的组合的杀招，也通过了越位消字号和医护级母婴级过敏源这些四大认证。那我们用空气沉降法进行了除菌的测试，将腐败长毛的测试样本和两只细菌培养皿同时放入一立方米的实验舱当中进行采样，经过48小时培养之后，可以看到1号培养基内出现了3个很明显的菌块，而净化开启之后的培养基呢，则没有任何的虚菌。实验表明，这款产品呢，对于大肠杆菌、肺炎克雷伯氏菌和金黄色葡萄球菌等多种病菌都有有效去除的作用。那养宠物的家庭呢，还可以选择专项的宠物滤网，不但能够有效的过滤毛屑，还可以针对异味进行吸附和催化的分解。所以总结来看呢，这款舒乐氏的 KJ1000F-B01 的空气净化器整体的表现我觉得是可圈可点，创新的四进四出的矩阵式的风道，不但有效提升了净化效率，还能够让净化器在保持高出风量的同时有效的降噪，不加碳的新型分解除醛的技术也让产品呢在除醛方面变得更加的持久安全，再加上不错的除菌性能和新增的宠物滤网，那这款空气净化器的出现的确可以帮助我们快速解决掉室内复杂的空气污染的问题。预算在5-6千块钱左右的小伙伴，我觉得这款舒乐氏的 B01 还是非常值得考虑的。好，以上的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